咳嗽咳不停，鼻塞还流鼻涕。近期天气高温，但进室内又想吹吹冷气。以往认知夏天比冬天更不容易感冒，但今年夏季生病的人反而增加。25号诊所里面，无论是儿童、小孩还是大人，多数症状都是咳嗽、喉咙痛。周遭朋友蛮多人在感冒，然后隔天睡起来就喉咙超痛。吹冷气的状况下，再进出室外，变成可能那个温差大，会造成喉咙不舒服。有发烧啊、全身酸痛无力这些症状吗？还好。主因之一就是近期病毒细菌感染很多，像是梅浆菌，从今年2月就开始流行。其实最多的是新冠，然后第2名是流感这样子啦。那我们陆续也是有遇到很多小朋友是肠病毒变重症的几个前兆你说就是那个呼吸心跳很快然后这个都嗜睡昏睡然后突然恶心呕吐不止这样子。耳鼻喉科医生特别提醒，像是肠病毒，小孩就得特别留意，5岁以下更被列为重症高危险群，而不止一般诊所、大医院肺炎病患的比例也上升。新冠肺炎、流感、呼吸道融合病毒跟梅浆菌，所以呢，就使得病人一旦得到上呼吸道感染以后，进行到肺炎的比例看起来是不低的。台大儿童医院医师黄立明表示，最近病房很满，多数患者都是梅浆菌并发肺炎。而虽然日本爆发的 A 型链球菌还没有流到台湾，但近期病毒齐发，夏天如果有感冒症状，得提高警觉，尽速看病。东森新闻生活中心在台北市采访报道。